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参观的一个户型是翼龙金业的一个楼盘，127平方，四房两厅两卫的。现在我们就进去参观一下。走进来，在它的一个左手边这里的话，是它的一个入户花园来的，也是赠送的一个面积。到时候也可以自己改成一间房间呢。然后这里是他客厅的一个位置，开间的话是有4.3米的一个开间啊，都非常的大，而且在他外面这里有一个阳台，阳台看出去那边的话是有一个太阳城商圈在那里的，它是一个商业体来的。然后这边是他一个餐厅的一个位置。打开窗的话，基本上是一个南北通透的一个户型，非常舒服。而且餐厅的话，一家人也够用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它的一个厨房，L 型设计的，在厨房的旁边这里，它还有一个那个生活阳台。到时候晒衣服啊，在这个阳台上就已经足够的了。现在我们进去看一下它的一个客房。这个就是它其中一间客房来的，有一个飘窗的位置，保证它通风采光一个通透性。到时候这里再做一个衣柜也是刚刚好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它一个干湿分离的一个公用洗手间，洗手台的话就在这里，然后里面的话就是冲凉跟上厕所的一个地方。这边也是他一间客房来的，同样也是有飘窗，飘窗的面积是赠送的，这间的话相对来说会比较小一点。这个是他的一间客房，他这里的话是做成书房的，到时候如果有需要的话，也可以改成一间宝宝房啊什么的。然后这边出去的话，它是一个阳台来的。也是一个阳台，它有3个阳台，到时候可以做那些杂物间啊什么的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去看一下它那个主人房，这个就是它主人房了。走进来，它的面积还是相当大的，一张1.8米的床，再放2个床头柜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它飘窗的一个位置，看出去的话是它的一个内眼景。在这边的话，它是它的一个。公用一个洗手间。这个就是它127平方做到4房2厅2卫的一个户型。